大家好呀，我是丽姐，在婚恋服务这行摸爬滚打了好些年了。这一路走来，见过的单身男女形形色色，什么样的人都有，相亲场面更是五花八门，有些真的是让人啼笑皆非。今天呢，我就迫不及待的要跟大家唠唠一个真实发生的事儿，这事儿可不得了。当时在场的所有人都傻眼了，简直就是一场高要求和现实狠狠碰撞的闹剧。咱们把目光投向广州这座充满机遇又竞争白热化的大都市，在婚恋市场上，那压力就跟高压锅似的，尤其是对于年纪稍大些的单身男女，更是觉得压力如山。今天这场闹剧的主角，一位是35岁的大龄女性小雪，另一位就是她的相亲对象阿强。先来说说小雪，她呀，是我最近刚接手的一位客户。这姑娘长得那叫一个水灵，五官精致，眉眼间透着股灵秀劲儿，身材更是凹凸有致，走在街上，回头率可不低。职业呢，是公司中层，工作上那是雷厉风行，有自己的一套本事，经济独立得很。父母条件也还不错，家里没什么负担。您听听，这么优秀的姑娘，按常理说找对象应该不费劲吧？嘿，可问题就出在她有个高得离谱的要求，就因为这硬生生的把自己拖成了剩女。小雪的相亲要求，那真得说是一套顶配豪华标准了。我还记得第一次和她面对面沟通的时候，她那一番话一出口，我手里正端着的茶杯差点啪嗒一声掉地上。她翘着二郎腿，坐姿优雅，不紧不慢地开口说道：丽姐，我呢，虽说年纪是大了那么一丢丢，但我心里门清，我自身条件摆在这儿，我就值这个价。找个男人结婚，彩礼可不能低于100万，少1分都不行，车必须得是豪车，牌子得响亮，开出去倍儿有面儿。房子呢，起码得买2套，一套自住，一套投资或者给爸妈住。婚后我事业正处在上升期，不可能全身心扑在家里，可家里那些杂七杂八的事儿，你得帮我安排得妥妥当当，我可不能过得太累，得有精力兼顾事业和生活。我当时听得嘴巴张得老大，都能塞进个鸡蛋了。100万彩礼，2套房子，我的老天爷，这可不是闹着玩的。您别忘了，她都35岁了，而且她的要求远不止这些。我后来侧面一打听，她对未来老公的要求也是一箩筐。除了刚才说的那些硬邦邦的经济条件，颜值、身高、年龄这些，那都是划了红线的硬性条件。颜值的高，起码得是让人看了赏心悦目，带出去有面子的那种。身高不能低于1.8米，走在一起得有最萌身高差的既视感。年龄最好还得比他年轻一点，能活力满满的陪着他，我心里就犯嘀咕。这姑娘眼光都快戳破天了，到底啥样的男人才能入得了她的法眼，符合她这严苛的标准呢？但咱干的是专业婚恋红娘这活儿，讲究的就是个贴心服务，哪能直接一盆冷水浇下去打击人家呢？我就耐着性子和声细语地问她：小雪，你觉得你理想中的男生到底啥模样？咱细化细化，我心里好有个底，给你精准匹配。她下巴微微一扬，斩钉截铁地回答：我觉得怎么也得是事业有成的，能给我十足的安全感，让我后半辈子衣食无忧。最好还得比我年轻一点，这样我俩在一块儿看着般配，出去别人都得羡慕。长得帅就更不用说了，每天对着一张赏心悦目的脸，心情都舒畅。还得能宠我，把我捧在手心里，我想要啥就给我啥，能给我最好的一切，这不过分吧？我在心里直摇头，这姑娘真把自己当成童话故事里的女王了，一门心思要找个完美男神下凡来拯救她的余生。可她也不想想她自己的实际情况，和这些梦幻般的要求之间差的可不是一星半点。虽说心里犯难，但咱也不能撂挑子啊。我这翻来覆去的在我的资源库里找，还真就找出一个看起来和小雪挺适配的男生，就是阿强。阿强大概33岁，干销售的，这行干得久了，人特别机灵，嘴皮子那叫一个溜。外形上很是出众，个头高高的，身姿挺拔，长相帅气，剑眉星目，有点明星相。收入虽说比不上大老板，但胜在稳定，每个月工资按时到账，小日子过得红红火火。虽说没有豪车豪房，但凭他自己的努力，车房也是迟早的事儿。现在住的房子虽然不大，
可布置的温馨舒适，代步的车也是经济适用型，日常出行完全没问题。他这人性格也好，随和开朗，朋友挺多。那天我给他一说小雪的情况，他一听要相亲，先是愣了一下，然后挠挠头，有点犹豫。我就赶紧把小雪的照片递给他，又添油加醋地说了些小雪的优点。阿强盯着照片看了好一会儿，嘴角微微上扬，眼里有了点兴趣，最后还是点点头答应了见面。相亲那天，按照惯例，两人在一家环境优雅、氛围浪漫的餐厅见了面。餐厅里灯光柔和，音乐舒缓，一开始气氛还算融洽。小雪穿着一身精致的连衣裙，画着精致的妆容，袅袅婷婷地走进去。阿强眼睛亮了一下，赶忙起身迎接，还绅士地帮小雪拉开椅子。小雪一坐下就开启了她的条件输出模式，一五一十地给阿强讲起了自己的要求。阿强一开始没吭声，就这么静静地听着，脸上带着微笑，时不时点点头。可当小雪面不改色地提到100万彩礼的时候，阿强脸上的笑容瞬间就僵住了，嘴角微微抽搐了一下。他先是硬生生地忍了忍，扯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，再打趣地说：“那100万彩礼是不是有点高了啊？咱都是普普通通的老百姓，家庭条件有限，又不是什么豪门世家。要是真凑得出这么多钱，那日子不得过得紧巴巴的。”说着，他还开玩笑地来了一句：“要是真要这么高彩礼，那不如咱俩换个方式去买彩票，说不定哪天运气爆棚，中个500万。到时候咱俩直接就财富自由了，啥都有了。”他本想着用这玩笑话缓解下尴尬的气氛，可小雪却不领情，不仅没笑，反而眉头紧紧皱了起来，脸上闪过一丝不悦，开始滔滔不绝地说起了自己的理想。男人嘛，就得有担当，这是最基本的，要能给我全方位的保障，不管是物质上的还是精神上的。而且我一直觉得钱是衡量男人能力的重要标准，要是连这点钱都拿不出来，以后还怎么指望他撑起一个家？阿强这下心里有点不痛快了，脸上的笑容彻底消失。他干脆把手里的筷子轻轻放下，身子往后靠了靠，一本正经地说道：“小雪，我很理解你憧憬未来的美好生活，谁不想日子过得富足又舒心呢？可你提的这些要求真的太不现实了。我有我的生活节奏，我一直在努力打拼，为的就是过上自己想要的日子。我不能为了迎合你这些条件，把自己累得够呛，还放弃自己原本的规划和理想。”小雪一听这话，脸上有点挂不住了，她挺直了腰背，眼睛直直地盯着阿强，毫不示弱地回击道：“你是不是觉得我条件高？我告诉你，我这条件一点都不高，配得上我的男人多了去了。像你这种条件能和我相亲，那是你的福气，你应该感到荣幸才是。别在这儿跟我说什么努力不努力的，要是没达到我的标准，那只能说明你还不够努力，还没资格娶我。”阿强这下彻底被激怒了，脸涨得通红，脖子上的青筋都爆起来了。他直接反问道：“我都靠自己的本事给自己买得起车和房了，虽说不是什么豪车豪房，但也是我一步一个脚印挣来的。你倒好，一开口就是彩礼100万，房子还得2套，你也不看看你自己，你觉得我是不是得把自己拆吧卖了，才能凑够钱娶你？”小雪眼中闪过一丝怒意，她噌的一下站起身来，椅子在地上划出一道刺耳的声音，她提高了音量说道：“既然你这么不配合，那咱们就到此为止吧，别浪费彼此的时间，我还不想跟你这种没眼界的人多费口舌。”阿强也嗖的一下站起来，他气得双手握拳，狠狠地拍了一下桌子，桌上的餐具都跟着哐当颤抖了一下。他吼道：“你以为你值100万吗？你不过就是一个35岁的女人，还离过婚又没孩子，年纪在这儿摆着，优势越来越少，你却还在这儿做着白日梦，想要的东西比天还高，也不掂量掂量自己几斤几两。”这一下，整个餐厅的气氛瞬间降到了冰点，周围其他食客都纷纷投来惊讶的目光，服务员们站在角落里，吓得大气都不敢出，谁也不敢过来打扰。最后，阿强彻底不耐烦了，他一边喘着粗气，一边从兜里掏出手机，恶狠狠地对着我说：“丽姐，你能不能让他冷静冷静？这都什么事儿啊？提的这些要求简直离谱到家了，我真是忍无可忍了。”
再这么闹下去，我可真报警了，这不是诚心搅和人吗？说着，他还真的做出拨号的动作，手指在屏幕上点来点去。我当时站在那儿，那叫一个为难啊！虽说阿强这发火发得有点过了，说话也难听了些，可小雪这边呢，她提的要求也确实太脱离实际，就跟给自己打造了一座空中楼阁似的，还美其名曰天价嫁妆，这谁受得了啊？故事的结局呢，当然没有真的闹到报警那一步，阿强也就是吓唬吓唬人，出出气。但他这一通火可把小雪的面子给丢光了，小雪站在那儿又气又囧，眼眶都红了。最终他俩自然是没有继续交往的可能了，不欢而散。事后我找小雪坐下来，心平气和地进行了一次深刻的沟通。小雪还是很坚持自己的那套标准，梗着脖子，一脸倔强地说：丽姐，我不觉得我有错，我只是想为自己的未来争取最好的保障，我不想后半辈子过得憋屈。我看着她语重心长地说：小雪，我理解你的想法，可你也得看看现实啊。你想想，像你这样的要求，在婚恋市场上能符合的人有几个？就算有，人家凭什么就非得选你呢？你有你的优点，可年龄摆在这儿，你不能忽视啊。要是一直不愿意降低要求，很可能你的婚姻就永远只能停留在理想化的状态，到最后只能自己一个人孤孤单单的，变成一个旁人眼里的高标准剩女。我又跟阿强聊了聊，阿强虽然当时情绪激动了些，但他气消了之后，也跟我倒苦水。丽姐，我真不是故意发火的，我就是想找个实实在在的姑娘，能一起过日子，相互体贴，遇到事儿能一起商量着解决。我每天在外面跑销售，累得够呛，就盼着回家能有个温暖的港湾，而不是面对一个整天只知道提要求、不接地气的人。这件事儿真的让我感触颇深，在婚恋市场上摸爬滚打这么久，我算是看透了，过高的物质要求就像一堵高墙，只会把一个人的幸福越挡越远。对于女生来说，有自己的条件和追求，这是好事，说明咱有上进心，可在择偶的时候，一定要理智，得清楚地认识自己的实际情况，别整天做着不切实际的白马王子梦。而对于男生来说，婚姻也不是单纯为了满足物质需求，找个免费保姆，更多的是要找到那个能和自己产生情感共鸣，愿意携手走过风风雨雨，一起为生活拼搏奋斗的伴侣。所以啊，大家听丽姐一句劝，婚姻可不是一场条件的大比拼，不是看谁的彩礼高，谁的房子大，而是两个人相互理解，相互支持与包容。要是太看重物质上的东西，眼睛里只看得见钱，那很可能就会错过那个真正与你灵魂契合，能陪你走过一生的人。希望大家都能在爱情的道路上保持清醒，找到属于自己的幸福。您要是身边也有类似这样的事儿，欢迎来和丽姐唠唠，说不定我能帮着出出主意，让缘分早点降临呢。